汽车减震器失效，行驶中车身摇晃，影响驾驶安全。维修方法：首先检查减震器是否有漏油、损坏等情况，如有需要更换减震器。其次，检查减震器连接部位是否松动，颈部连接螺栓。最后，检查悬挂系统其他部件是否正常，如弹簧、悬挂臂等。如有问题，一并维修。维修后进行试车，确保问题解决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